只剩下这一个大家伙了啊！海螺，要吃咱就吃，1斤1个，搂着。哎，黄不要断啊！好嘞。哎呀，这大黄，哎，看了吧？大不大？这边是它的黄啊，这不是你们说的那个粑粑，可以吃啊。先给它撕下来，待会再给它吃。我给你们科普一下，这边有条黑线，就是它的苦胆。哎呀，特别苦，你不信你尝尝，对吧？然后这边给它挤了个小口，给它挤个小口，肝脏也给它挤出来。剩下你看，都是一块大的螺头肉。回到家切片，你炒个爆辣的辣椒，老过瘾啊！